这事儿不能就这么算了，这学习好也不能打人呐。不可能的，我儿子他不可能打人，这里面肯定有误会。你是他妈，当然包庇你儿子了，这事儿必须给我说清楚了。别哭别哭别哭，来，正好你儿子回来，哎，你过来跟我说清楚了。怎么了？我跟你把话讲清楚了啊，我请你来是教我孩子的，不是让你打他的。好了，别哭了啊，宝宝。哎呀，这他不会，你不能好好教吗？非得动手打？阿姨，你先别着急，好不好？好，别哭，别哭了。小熊啊，哥哥问你，事情是你妈妈说的那样的吗？小熊啊，哎，小熊，你听哥哥讲啊，一会儿哥哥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要去做，所以我们现在先把题做了，好不好？来，小熊，别吃了，做完再吃。你看这道题，小熊，你看，这道连线题非常简单的，我们做完就下课，好不好？来，小熊，赶紧把题做了，快点做。妈，不想谢谢。阿姨，阿姨，你听我解释。他不会，你不能好好教吗？你为什么打他呀？没有啊，阿姨，我没打他。你不打他，怎么哭这么厉害呀？哎呦，熊熊，别哭，别哭啊！别哭，别哭，别哭！哎呀，哎呀，哎，算了，阿姨。哎，阿姨，这样，你给我说清楚。是这样的，阿姨。哎，是这样的，我今天有件非常重要的事情，我一定要去做。现在你给我说清楚再走，你为什么要打他？现在时间真的来不及了，我一两句话也说不清楚。你说清楚了再走。阿姨，我现在必须走了，改天跟你解释。哎，熊熊。不哭了，不哭！哎哎！小伙子，你没事吧？是你自己切太快了，这不能怪我啊！没事，我先走了。那天你是不是因为害怕被骂？所以才哭的呀？怎么可能啊！我孩子这么小，你要不打他，他怎么可能怀上你啊？熊，别怕啊！我儿子不可能打人的。你还在包庇你儿子啊？啊？阿姨，其实您可以检查一下小熊身上有没有伤。啊！你还想打伤他呀？你要不打他，他怎么能哭得这么厉害？哎，我说小熊啊，你是不是有点误会啊？东东可是我们这儿有名的乖孩子、好学生，所以我才把他介绍给你们家孩子补习的呀。哎呀，马姐，我就是看着他们孤儿寡母可怜，我才好心让您都给我们家孩子补习的。哎，那课时费也没少给吧？这是你给的课时费，你拿好。但是我告诉你，我儿子不可能撒谎，也更不可能打人。他怎么可以这么说你？妈，没关系的，我不在乎他怎么说。这事儿都赖我，哎，赖我。要不咱先回屋吧。走走走，回屋回屋。对，妈。先回去，先回去，来。